今日新闻头起先，咱来看今仔日早起是双十国庆，总统赖清德是发表就任了后的第二届国庆文告。伫咧经济方面，赖总统是肯定台湾的半导体等等的产业带头，创造真好的经济表现。也若是受瞩目的两岸议题，赖总统是甲中国发声，要共同维护台海和平，放弃用武力来威胁台湾。今年是台湾民主化历史性的一年，就在上个月9月10日，台湾解严、解除天数，正式超越了令人窒息的戒严统治天数。评论今年的时代意义，总统赖清德上任了后第二届国庆文告，主题定做变局的时阵，振作的新台湾。总统指出，面对国际局势变化，也加美国关税挑战，台湾半导体等产业带头创造真正的经济成就，提出3大策略，策划未来经济战略。变动的年代，也是机会的年代。台湾的经济表现，世界有目共睹。我们在全球供应链的关键地位，既不可能被撼动，更不可能被取代。一个确定的台湾，将是不确定的世界一股重要而且可靠的稳定力量。若是大家正关心的两项议题，总统搁再甲中国发声，应该共同维护台海加印太和平。不过无讲到互无连续，嘛比顶一届讲较少。我们也期待中国能体现大国的责任，停止扭曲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以及二战历史文件，并且放弃以武力及胁迫方式改变台海现状，共同维护印太和平稳定。看文告内底，赖总统去年7届讲到中国，今年敢3届。北京当局2年拢无讲到。中华民国嘛减少为8届变2届，台湾是为44届增加到51届。赖总统最后肯定国人的团结甲强韧，望各界共同守护家园，持续展现勇敢向前行的台湾精神。记者采访报道。